喜欢帅的，不喜欢有钱的，喜欢风趣幽默的，不喜欢老实木讷的。比如说月亮会跟我们想要相处的人，想要生活的人类型有关，火星则是谁会让我们冲动，谁会让我们敬仰。那为什么偏偏讲到爱情，大家都会想到金星呢？金星代表我们欣赏的类型，比如说他的金星在土象星座，那么他应该就是喜欢老实本分的类型，或者是相当负责任的类型。那么你就知道，你就不能演潇洒，你就不能演无所谓，你有时候甚至越严肃越好，越认真越好。那掌握了对方的价值观，或掌握了对方的喜欢类型，也会增加感情的好感度。你怎么交往各行各业，他们都有某一种特殊的气质，这就是来自于金星星座的感觉。或者是你总是被某一种情境或者是某一种状况打动，那就是因为这个情境或这个状况触动了你金星的开关。那么我们接下来就来看看你习惯的感情方式究竟是什么。我们用地水火风来分类。金星在火象的人一定都有三分钟热度，各位不要担心哦，三分钟热度是不是代表跟他谈恋爱就不再爱了呢？不是，而是他非常需要那个爆发的热力哦。这个三分钟的热度如果能够短时间就成事的话，那的确就是会促成一件好事。因此一个金星在火象星座的人，你不要让他追太久，你让他追太久他就会疲掉，或者是觉得没面子，或觉得没劲，那一旦进入没劲的状态，这段感情就会消失。你也要拿捏好的那个速度，让他有一种奔驰竞争的感觉，这是挺重要的哟。有时候这些金星火象的人可能碍于面子不可能主动追求，但是要怎么刺激他呢？这个时候如果仿佛你有别人要追你，金星火象的人就会忽然觉得，哎，怎么会是这样呢？应该是我才对啊。竞争意识一旦起来，他就会用他的方法来积极主动了，然后那个时候呢，他才会意识到我有多喜欢你。首先你们一定会被抓不住的人吸引，抓得住的人那不就搞定了吗？你们是人类研究家，所以你们还蛮喜欢研究各式各样的人的想法。那那个很容易就被你抓住的，没有什么研究价值。那相反的，那些想法非常稀奇古怪，做事怪里怪气，然后不按牌理出牌，不知道为什么就特别的吸引金星在风向的人哦。同意吧？你犯贱。二，你们超级抗拒不了天才型，各式各样的天才，比如说是沟通的天才，或者是跟人相处的天才，种种种种，只要能够体现你天才或者是智商非常高的那一面，都能够吸引金星在风象星座的人对你的另眼相看。你们非常的容易被抚慰这件事情给迷恋上，所以有时候来得早不如来得巧。比如说当金星在水象的人很受伤的时候，需要安慰的时候，然后你在这个时候给他一杯热茶，或者是给他一个拥抱，或者是陪伴他等等，在这种关键时刻，你让他重生，你让他活过来，你让他很有安全感，你让他觉得你很了解他，这都是非常加分的时刻哦。此外我要提醒金星在水象星座的人，你的心理开关不开则已，一开很可能就流泻千里，所以我也很担心有心人会趁虚而入哦。因此你不要太容易动感情，这是我对你的担心。有时候有些人表现得很温暖很亲切，不代表他真的很温暖真的很亲切，搞不好他是看了唐老师的影片然后趁虚而入，你怎么办？你是不是就被骗了呢？所以防人之心不可无，有时候还是要调查一下对方的身家背景，以免不小心就当了第三者。金星在土象星座的人，他是要有所本的，比如说你很有本领，你很有本事，你很有钱，你很有身价，这一切的很有一些很实质的拥有呢，都能够打动金星在土象星座的人哦。请你不要说他很现实，他其实不是现实，而是他自己也很努力，所以他认同努力的价值。有时候有钱或有地位不就是这个人很努力的代表吗？所以他也不见得会爱上富二代哦，他爱上的是一个很努力而有收获的人，因为他自己就是这样。所以咯，很多金星在土象的人是需要相处的，是需要证明的。比如说跟你生活在一起之后，发现你做事真的很有规划，真的很有章法，这会让金星在土象的人有安全感。其次的话呢，
能够打成一片或能够共患难，也能增进你们的感情哦。因此职场恋情是相当有机会的，当你们一起克服一个很难做的事情的时候，感情的萌芽就此展开。那各位，我们刚刚讲的都是星座，我们还没有讲到宫位。那宫位就是爱情发生的地方，比如说金星在六宫就是职场嘛，就是医院嘛，就是那个会照顾你的人嘛。那金星如果在十宫，就是长官长辈嘛，所以你很可能爱情是跟有身份有地位的人，或者是老板，或者是名流明星等等哦。就是在这个应酬的场合，那就要看我们的下一支影片了。我们下一支影片就要用宫位来告诉你爱情会发生在什么地方，不要担心，我会慢慢的告诉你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唐启阳，从这个月开始我就会在 Vogue 频道跟大家见面了。我会在这里呢分享很多星座的小常识或占星的小知识，我们 Vogue 见。